记得我们上次来好像有吃这一家嘛，这是什么？印尼沙爹。然后我们上次来好像在刚刚那边，我们在休息的那个转角那边有人卖凤梨，很好吃。我要那个先啊，恭喜高票评为里长里长席次，位置，可以吗？对来，对吧？是这个地方。啊？谁当选？花花龙哦，不是，还是林什么的？那个姐姐给你吃这里。他们中心那个他儿子，妈妈吃这啊，那个男生，哎，笑脸的笑脸，你好。林永泰的儿子，我不知道，我有看到那个男生。耶，下坡。他之前有选里长，他没有了，他爸爸选的，啊，然后这次是他出来，他儿子出来这，个是绵羊羊。我要介绍，这是海绵宝宝主角。海绵宝宝土地公又新盖的，嗯，没了，抱歉，人家吃太快，只剩2个。重新整理，叫绵羊羊和绵羊羊，喜羊羊啦，然后喜羊羊那个给他一点，那个什么海绵宝宝。美羊羊。姐姐，你再开给这我个给老友在一，个嘛，你可以给我一个。是谁住在大海的凤梨里？海绵宝宝，你还有吗？那谁住在章鱼烧旁边？最爱的，这不能掉。海大因星，为那边有叫不是海大星啊，海大星。派大星。来，这个是谁可以跟我说这是什么？这是爸爸的食物。那是猫熊。那是趴趴熊。这是什么？我要给他们猜啦。这是什么？你这样子那么慌暗，看不清楚啦。这个是什么？他说我看不到，请打灯。有人说是什么吗？没有哦，没有人说。这个是什么？猫，这个是猫。不是。这样，这个是什么？大家看得出来这是什么吗？这是趴趴熊。没有人答对。太暗了，那换一个，换一个，换一个。这个很简单。换一个，换一个。比较少人看这个，这个很难。这个这是什么？喜羊羊，美羊羊，哎，妈妈不要说答案了。是哪一个啊？我说3个羊，哪一只羊？不知道，太暗了。好，那这个应该很亮哦。来，这个是谁住在大海的森林里？妈妈不要说。不要说啦，妈妈，这是谁？是谁全身黄黄的？不要说嘛。然后，谁知道快说？谁的好朋友是派大星？我们是不是终于快到了？还没吧？快了，快了，快了！姐姐给我踩一个，1万下再给我一个，我要。要是爸爸，还有3公里等一，下我会还。要是爸爸快受不了你了。给我一个，我等一下还他们。我等下开车回去，我都要睡着那。你一定不能拿。什么猫咪？这是我最爱好可爱哦。好，这个。这样里面还有一个也是。哎，这个是谁？放在外面。给你们一个提示。三丽对，三丽鸥。再一个提示三丽鸥的什么？两兔子只都是三丽鸥。对，一样的。一个是眼睛很大的，来，请说。一个是耳朵收起来，一个是耳朵上去。要还我，不能掉我就出去了。好，对，这2个，谁知道答案？谁说答案？那 Melody 的 Hello Kitty，那另外一个不要说答案。另外一个是绿绿的，对，眼睛大大的。一样的啊。哇，呱呱呱，它是呱。等一下，呱呱，请回答。呱，谁回答了？谁回答啦？就送他们一个我画的画。没有哦，我要送他们5张好了，没有啊， 5张我画的画。没有啊。有啊，这个，随便一点好了。那一样的啊，可是上面不一样。谁说答案啊？没有人说答案啊。